小鸟胃吃很少，是不是就营养不均衡啊？所以重点是要怎么吃啊？像有一些朋友呢，他相对就是正常体态，有些呢就是相对肉肉的哦，有些是很瘦，他们都是不同的体型，但是都是小鸟胃。提醒大家哦，6大类食物还是要均衡分配吃，体态正常但是胖胖的。大部分正餐其实饭都吃不多，菜也都不吃不多，可是呢，他很容易多吃饼干，就是所谓的淀粉类。因此呢，当他的正餐的时候，就会建议蛋白质跟蔬菜就要补足够。像有一些这个小鸟胃又瘦瘦的，我们要有足够的热量，所以像我们的牛奶记得要喝，我们的水果记得要吃，还有我们的坚果也记得可以多吃一点，补充到我们足够的热量。所以跟大家分享，就是6大类的食物，它一样可以拆开来吃，少量多餐，一样对我们是有帮助的。